花莲客家诗人叶日松最新著作《偏迁山海日悠悠，美轮五十秋》在6月1号举行的新书发表会，现场由叶日松老师亲自出席，分享他的创作历程。而花莲市长魏家业也特别到场祝贺，感谢叶日松对于花莲客家文化的耕耘和贡献。花莲客家诗人叶日松毕生致力客家文学推广，6月1号发表他的最新著作《偏迁山海日悠悠，美轮五十秋》。花莲市长魏家彦特别到场祝贺，感谢叶日松对花莲客家文化的耕耘和奉献。那我要在这边要特别谢谢叶日松老师在文学上的一个付出，那写出了非常多的一个作品那其实老师在花岗国中退休之后，其实也教导了非常多的学生。那在现场也有老师第一届教导的一个学生那老师目前是90岁，那来的学生是80岁那其实跟老师相见欢那其实也希望说未来我们公所能够在客家的一个部分，不管是他的传统文化或是一些可能在一些书籍上面，我们希望都能够代代的传承给我们客家的孩子们。那也希望说在生活上也能够用客语来做沟通，是我们目前最大的一个目标。那未来我们会持续办理这样相关的一个活动。那在这边今天也恭喜我们叶日松老师在出书，那也希望大家喜爱老师的人都可以来购买这个叶日松老师的一个书籍。那是畅谈他在住在美轮的这个部分，然后一草一木，然后一起一动，都是把我们生活的一个部分来写出来，写出诗集，然后推出给大家来呈现给大家看。叶日松表示，他这次的作品是以居住了超过50年的花莲市美轮地区为主题，书中每一个单元不论是深度广度都可以说是面面俱到。偏迁山海日悠悠，美轮五十秋，收录了客家山歌99篇、小诗30篇、童谣18篇，还有台湾师范大学文学院长徐文蔚导读诗作有4篇。希望可以透过这一本书籍，让更多人来重新认识花莲。谢吕慧焕是报道。